你等于站直一点，站直一点。哇，厉害耶！打到重心了，耶！所以你要一鼓作气，你刚刚还是有犹豫，还要再用力，好，比你想象中再多。你站直一点，站再多，再多一鼓作气，一鼓作气，一鼓作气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很好。你等于站直一点，站直一点。哇，厉害耶！打到重心了，耶！所以你要一鼓作气，你刚刚还是有犹豫，好像真的要一鼓作气，就不能迟疑。对对。喂，肚脐啊！所以你们现在其实啊，一站起来，你们的身体都先往前冲，嗯，要往上站。哎呦！还可以，还可以，敲回来。来，我要一个一个带吼。喂，好 hold 住哦，要一直维持在这个位置，不可以晃哦，不可以跑掉哦。我要数五秒钟哦，五、四、三，好，你现在有点微蹲哦，维持胸膛跟屁股同时挺起来。二、一，帮我减速，肚子跟大腿一点点哦，不可以晃上半身哦，再来。要上来哦，要上来到我这个位置，你可以斜斜的看旁边，对，还没到对吗？再来，哇，还不错吧？很酸吗？其实还可以。好，挺起来，借我扶哦，放轻松，肚子要有点用力，一直感觉好像有人这样拉你一下，拉你一下，你有觉得我拉你哪里吗？其实是前面肚脐那里对吗？对，好，放松，眼睛看前面。好，来，我跟你说，如果变成这样怎么办？你的肚子慢慢一点一点转回来，好，像这样。好，来哦，维持五秒钟，五秒钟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不错，拍手，慢慢蹲，慢慢坐，往上，臀臀臀。不要这样站起来，不能停住。好，要往下滑，往下滑，对，还是要滑哈。好，来哦，先维持，先维持。肩膀太多了，肚子多一点。肚子，肩膀回去，肩膀回去，肩膀怎么回去？肚子收着。好，好 ，hold 住。好，好，我带你一次哦。假设这边好了，这边往下掉了。对，不要紧张哦。嗯，好，眼睛看着你要去的方向。我要去哪里？你要去这里。这里，对，没感觉吗？我再慢慢转回来。好酸。有觉得力量很多吗？没有吗？没有哎、欸，我慢慢把你带回来，对吗？你等下试试看哦。假设是这边，好，你现在摸着你的肚脐，好，肚脐要转回来，再多肚子，你上半身太多了，下半身要跟着，有哦，有回来了，就上半身太多了。好，再一次哦，你想着这边跟屁股要同步，一起转回来，感觉自己是一面墙，但转回来就要 hold 在回正的动作，不要再换另外一边转。好。好，再给你一个功课哦，往这边掉，哪里？怎么办？你感觉怎么办？压，有哦有哦啊！不可以转太多，你现在力量太多，要拿捏一下。好，来，我要飘那边，这只脚要往下掉，眼睛要看着哪里啊？那边，哪边？掉的那边。对啊，你眼睛要看着肩膀的方向，继续走，继续走。好，肚子转回来，转回来。哎、欸，不错不错，再上来，减速哎、欸！不行了，等一下。过冬了，再回来，再过冬，过来一点，过来一点，腿要用力，不能过多，过，好，再上来，再快点，上来，上来，上来，哎，太多了，瞬间移动啊。